为中华民国第十六任总统、副总统一以上宣正式向概要说明，请参阅会议资料第13页。以上宣读完毕，接着进行讨论事项。一、中央委员会提为中华民国第十六任总统、副总统选举，本党征召侯友宜同志为总统候选人暨副总统候选人之提名人选，由本党总统候选人推荐后，授权中央常务委员会议核定，仅提请公决，请参阅第14页，请主席说明。请问现场所有的同志们，我们本党征召侯友宜同志作为中华民国第十六届总统候选人，赞成的请起立。全国党代表大会一致通过，我们请侯友宜同志一上台。非常谢谢本党团结一致，全力支持侯友宜，谢谢大家。我们请侯友宜同志上台，与朱立伦最强总教练双手牵起，共同团结。所有党代表，我们一起，侯友宜动算，侯友宜动算，侯友宜动算，友谊友谊友谊动算动算动算，友谊友谊友谊动算动算动算。谢谢谢谢我们所有党代表，所有党员同志，感谢。我们也请侯友宜同志先到后台稍作休息，朱立伦主席请就集掌区，因为接下来我们也请我们所有先进先行就座。第一各位好朋友，回路记接下来我先。第一阶段会议记录重点，包含备查全代会六项报告案。二、通过中国国民党提名侯友宜同志为中华民国第十六任总统、副总统选举本党总统候选人，副总统候选人之提名人选授权由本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同志推荐，报请中央常务委员会核定。以上宣读完毕，第一阶段会议记录同意备查。各位。